相信吧。因为爸爸平时身体很好，没怎么生过病，这一次生那么大的病就是接受不了。自从他抽了血回来，知道化验以后，他问我妈妈通知出来没有化验单，我说出来了，怎么样？我说你点数蛮高的啊，好，行行行，那移植通知什么时候啊？我说那等通知吧。哎呀，快一点嘛！我说移植说什么都可以，但是你就是收了药。他说没关系，我可以吃。哈。50.9，他从来过不过的无所谓，来得及就吃，来不及就不吃。现在就是每天强迫自己过着，一碗热干面，原来是吃一半丢一半，现在就是满满的吃完，然后还喝牛奶。我刚满5的，拉出来烦嘛。林视频 APP 等你下载。